这个我们刚刚有用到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功能，叫做 get component。get component 的话，就是物件点 get component，然后底下就是说，请你给我说这个元件里面的什么元件，这样子，等于是给我元件里面的什么元件这样子。因为一个汽车元件里面可能会有很多东西这样子。例如说，假设这个 get object 里面汽车会有一个 transform 嘛，transform 里面的元件还会有 position 里面有 x 跟 y 所以就会有元件里面还会有很多的东西。好，那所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说，这个我们将来也可以利用这个 get component，然后去执行这个元件里面的一些副程式、一些 method 这样子。例如说用 car 点 get component，然后取得这个汽车元件里面的这一支程式。我们不是把一个 car control 的程式挂在 car 里面嘛，汽车里面，然后就可以说，取得汽车里面的这一支程式里面的这一个函数，这个 method 帮我执行。这个就是这个指令，你将来一定会经常会是需要使用它，这样子取得别的元件里面的程式里面的副程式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讲一下 audio source 元件的部分，音效部分，我们要怎么样做一个音效呢？我们第一个呢，我们可以启动一个音效部分。那我的音效部分要挂在哪里？我们要挂在汽车里面，汽车里面，那我希望说放开滑鼠的时候，车子会叫，好，那将来你也可以设定说，我挂一个音乐在旗子这边，车子碰到旗杆的时候，它会叫，类似会有一个碰撞的声音，这样你都可以自己设计出来，这样子，那所以呢，我们要把音乐档案挂在车子里面嘛，因为车子它又多了一个元件，叫做音乐这件事情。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操作呢。记得要先让它不要再播放的画面，不要再播放的画面才可以啊。好，那我这边有一个声音档案已经汇进来，所以先选卡，然后增加 component。那搜寻 AUD audio source 好，那我们这个接下来就说，那它影片播放的片段会是什么？那就是这个片段把它拉上去。好，它就挂上去了。然后 play on awake 就说它启动的时候就会播放。好，那我要取消，就说符合某个特定的状况的时候，我才会让它播放。如果勾选这个表示，一挂上去它就会开始播放。这个我们不需要。loop 的部分勾选就说我要不要重复播放。因为它不是背景音乐，所以我不用重复播放。那所以例如说有些游戏要背景音乐，我就可以选play on awake，然后选 loop， 它就一直重复播放。所以这两个就基本上我很常用到的，还有这个它的这个声音大小等等，这个就可以之后你可以来做设定。总之呢 ，inspector 这里面属性视窗看到的东西都可以用程式来做设定。好，这个我们就车子已经挂的东西了，车子里面现在挂了一个程式，对不对？然后挂了一个 audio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来这个，而且 audio 我已经指定说它的影片的片段、声音片段是 car 底线 SC。好，那这个我就已经播上去了。好，接下来我来写这个程式。那我的程式既然是跟车子有关，我们就要写在车子里面，就不要写在导演的程式里面。记得我们这边要写在车子里面了。好，那我们来写在车子，写在这边。好，我们希望放开的时候才会播音乐嘛，所以要选这个 Get Mouse Button Up， 写在这里面，对吧？写在这里的。
好，不要乱写在别的地方啊。好 ，play music。好，那我们就说 get component。好，那就这个会取得自己的，因为这个是挂在自己底下嘛，所以我就不用什么 get object find 的这个东西，对不对？好，好，那直接就说抓我自己的 audio 的 source。啊，同学一定要再了解说我们为什么原理是这样子啊。然后呢，点 play， 它就会播放了啊，所以一行它就会播了啊。所以第10题播放音效的步骤哈，当然第一个步骤就是说你要在那个 car 的这里面 add 一个 component， 好，这一个叫做 audio source 的 component， 这是第一个步骤。第二步骤把 audio 的 source 啊，把它挂在上面。那这个第二步骤这个要挂在上面。第三步骤程式码写在 car 的这个 control 的这里面，这样它就可以播放了。好，所以这个就完成了。啊，这个它放开了就有声音了，这样子啊，这声音还没有开，好，所以这样目前来讲呢就有声音啊。那所以今天同学目标，刚刚每一题还有一题我们刚刚没讲到，Unity 可以用的声音有4种啊 ，MP3、OGG、WAV 哈，还有这个 AIFF 哈，大概有这4种的音源的格式。好，那所以这个今天来讲的话，同学这个第一个你的课堂目标哈，完成这个背景啊，然后绘录你的角色，然后你这边可以显示距离哈，距离的距离，那这边有 left 按左键的次数跟按右键的次数，好，那可以的话可以再加上移动总距离，好，可以放在这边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可以再放一个这个东西呢 duplicate。total distance， 好，那你就一样，我们可以让它000，好，那 anchor 部分就是上方至中，好，我们又再做一次了哈，那宽度480，啊40，那靠左对齐就好了，那我把这个再放一下位置，好，放了 anchor。OK， 好。OK， 好，我们看一下，好，分级线-23，好，那我这边也-23，好，让它差不多。好，类似这样子，好，可以做一个这样子的编排，好，来这个再让同学来练习做做看，好，那把荧幕还给你们。